舵主，你们方才可听到些什么？舵主，昨夜一共住了七千两，还剩多少？五万出头。现在就算日夜不休，也还要四五天。再做一天，明日将剩下的官锭全部沉水。舵主，那少主那边怎么？我自会应付。舵主，来了好多船。 舵主快走，我们断后。是、啊，舵主，此处有我们，舵主先避一避。大不了一死，让舵主亲自搏命，要我们有什么用？快走！舵主，兄弟们，泉下再会！上家板防御，死在死矣，快快！ 快去跑啊快跑 发现一处 是，坐的贼人经过。呃，没有，走吧。哎。大人，从沿河搜索至此，未发现贼人踪迹。你们一路围追至此，是，我等二大人吩咐，沿街封锁。 只放出这一条生路。说。 你确定他来了这儿？凌渊逆贼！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那身那个，在那儿，就是他。追！ 让开！逆贼，若束手就擒，可免皮肉之苦。在这儿等我。 你应当是林渊在南都的匪首，老实交代。你们这帮伪朝贼子，总有覆灭之日。你在南都积攒到如此势力，想必暗中发展多年了。为何突然洗劫官船，为了点银子，自寻死路？事已至此，何不从实招来？刘某有专擅之权，可保你性命。 嘴，口中藏毒。